国际武术竞赛套路长拳。长拳是武术套路训练和竞赛的基础性项目，备受广大教练员和运动员的重视。第三套国际武术竞赛套路长拳是在吸取了扎拳、划拳、炮拳等传统拳种的典型动作的基础上，遵循武术套路运动技术发展的规律和竞赛要求创练而成的。该套路编排设计合理，内容丰富，组合形式多变，难度适中，全套动作布局巧妙，连接和顺，起伏转折有序顺畅，充分体现了长拳项目动作舒展大方、快速有力、节奏鲜明的运动特点。武术界的朋友们，大家好！第三套国际竞赛套路长拳项目由我给大家作为介绍。我们将从动作的路线、技术的方法、演练的技巧、动作的质量以及辅助性的练习，全面重点的给大家作为一个课程的介绍，希望各位教练员与运动员与我们一起共同进步。下面我给大家介绍一下我们长拳第一段的第一组组合动作：撤右步，砍右掌。右手砍掌与我们的脖颈同高，左臂经右臂的上沿穿出，搂手接勾手，右臂呈架掌姿态，呈虚不亮掌。重心移至右腿，活左步向前拨手，上右步胆手并不对拳，眼睛向左随视，提膝盖掌挑回收，弓马步顶。现在我给大家介绍一下这个组合当中我们重点的步行：虚步勾手亮掌。动作规格要求膝关节与髋关节呈水平状态，支撑腿脚跟不得离地。现在给大家介绍弓步推掌动作。在这个当中我们需要膝关节与髋关节水平，后腿膝关节蹬直，脚内扣，拳脚着地，膝关节前侧与我们的
脚背垂直，不要超过脚尖或者未达脚背。一，虚步量掌，技术要领：肩松腰活，动作连贯，两手路线走圆，虚步重心落于右腿，右大腿与地面平行，上体保持正直。二，并步对拳，技术要领：步法灵敏，手法敏捷，快慢相间，动静分明，上下配合要完整一致。三，弓步推掌，技术要点：动作用力顺达，上下肢协调，缓而不松，力点准确。现在给大家介绍第一段的第二个组合。从弓步推掌开始，右手雕手外旋，支撑腿移至左腿弹腿，推掌，后点步，冲拳，脚跟不得接触地面，移重心，脚跟落地，重心移至右腿，左脚外撤。左手呈砍掌状，移重心到左，调掌，向后、向前、向下，歇步调掌，移重心，左脚上步，右脚跟步并步，冲拳。下面我给大家介绍这个组合动作的重点步型。歇步调掌，我们要求运动员臀部要坐在脚跟上，就是紧贴于小腿。四，弹腿击掌，技术要点：手法敏捷，力点准确，弹腿击掌上下配合，协调一致。五，后点步冲拳，技术要点：撤步轻灵，冲拳迅速，力点准确。六，歇步调掌，技术要点：手法清晰敏捷，刚柔相济，动训静定，起伏转折协调一致。七，并步冲拳，技术要点：步法灵敏，并步快速，身体微前倾，冲拳力点准确，形神兼备。
下面我为大家介绍我们第一段动作当中的第三个组合动作，腾空外摆连360度。我们从并步冲拳开始，眼睛向右侧，左脚上步，右脚蹬地起跳，走，我们现在给大家介绍腾空外摆连360度的扣分点，也就是动作的规格。我们要求运动员在空中击响时要过肩。八，腾空摆连360度，技术要点：助跑起跳迅速，腾空高，幅度大，空中击响腿，脚尖过肩，击拍准确。我们下面介绍第一段第四组动作。腾空外摆连360度落地后，接双手并步拍地，然后上右步抡右臂接单拍脚，落右脚上左步接跳提膝冲拳。第一段第四组的动作，各位教练员运动员要注意，在抡臂单拍脚的时候，脚后跟支撑腿不要离地。九，并步拍地，技术要点：落地全蹲，屈肘下拍，短促有力。十，单拍脚，技术要点：上步轮臂协调完成，支撑腿全脚着地，击拍脚过肩，击响准确。十一，提膝跳冲拳，技术要点：身体中正，腾空展体，动作连贯，协调一致。下面我们介绍第一段的第五组动作。那么有跳跃动作组成，有腾空飞脚、侧空翻接旋风脚360度接劈叉。那么在这个动作过程当中，我们先请运动员做一下示范动作。在这组动作过程当中，运动员做腾空飞脚时，击响脚要过肩，侧空翻要双腿膝关节要伸直，落地后接旋风脚时击响不能击拍落空，劈叉的动作时后腿要伸直成一字形。我们下面介绍一下腾空飞脚的训练方法。那么第一，训练的腾空飞脚要有助跑、起跳、腾空以及落地四个环节。运动员准备助跑时，教练员随之扶着运动员的后背助跑、起跳。先练左腿的起跳的提膝动作，要注意提膝腿，前脚掌上提，我们就叫勾脚尖，勾脚尖肌肉我们是收缩的过程，走，提。我们做腾空飞脚时，一般运动员做的时候，我们是直接上提膝，
这样容易在空中击响时左腿容易下落。那么我们更好的去完成这个动作的时候，我们要上提勾脚，击响时左脚尖自然的放松，这样容易在空中保持较好的身体姿态。在腾空飞脚时，我们的击响脚有两种方式，我们第一有直摆性的击响方式，第二我们有屈膝上提接弹踢性的这种方式。那么在这里我建议大家，我们用弹踢式的击响方式，弹上踢，这样我们这个运动的轨迹、运动的路线就会收缩得很小，容易过肩，在规则当中我们不会产生扣分。那么我们怎么样去辅助运动员在空中的动作保持好身体的姿态？第一，我们有多种的形式，比如我们在垒木上，我们有左腿右腿的轮换提膝。那么我们在原地练习的过程当中，我们有左腿右腿的换跳式的这一种练习，这样提高运动员保持好运动员在空中的姿态。快速的换跳，这样的话使运动员掌握好腿左腿右腿的协调间配合。我们再试一次，跳跳，快速踢腿，不要前倾，把持好身体的空中姿态。这就有刚才就有点前倾，我们接着做，再要求运动员身体不要出现前倾的位置。再来，再来，侧风帆动作。那么我们平时要求运动员在空中姿态时，两腿的膝关节要伸直。我们做俯首的侧手翻，教练员接腿。那么在空中的时候，要求运动员膝关节伸直，脚尖绷直。然后，这样第一练习运动员的臂力，也就是说我们的专项能力要提高。第二，我们向左练习他两侧的髂腰肌，我们再向右练习他右侧的髂腰肌，这样我们形成对称，使他空中腿控制的姿态逐渐加强。走，好，旋风脚动作同样也有助跑、起跳、空中击响接落地四个环节。那么旋风脚我们在空中姿态也需要立身，离合腿击响要快速过肩，那么落地要进行缓冲。那么我们现在做一下旋风脚的空中击响助跑和空中击响动作。落，再来一次，在空中这个腿直直啊，左腿直直，落，再来一次，保持好运动员的空中姿态。那么在运动员助跑，我们教练员保护托起击响空中的身体，保持好垂直的状态，使运动员为更好的接下边的劈叉或者马步等动作做好准备。我们劈叉的动作，运动员旋风脚落地后，我们的运动员落地时勾脚尖前蹬，后腿不能出现弯曲，伸直，膝关节伸直，前后腿成一条直线，成劈叉的状态。十二，腾空飞脚，技术要点：
腾空后右腿上弹击响腿，脚尖过肩，左腿提膝收于腹前，空中立身击掌，拍脚迅速准确。13，侧空翻，技术要点：空中两腿伸直，两腿空中呈立圆，依次迅速摆腿。14，旋风脚360度，技术要点：跳起空中，身体中正，击响腿，脚过肩，立身旋转，击拍准确。15，跌树杈，技术要点：两腿同时落地时，上体塌腰前倾，前脚掌向内勾收，后腿伸直。第三套国际竞赛项目长拳套路，今天与大家已介绍完毕。在本次课程当中，我们重点介绍了动作的路线、技术的方法、演练的技巧以及动作的质量与扣分点。希望各位教练员与运动员在今后的训练过程当中取得更大的进步，在今后的比赛当中取得优异的成绩。单拍脚，摆左拳，开步冲拳，砰，一二三，踏踏踏，一二三，肘法，一，外摆腿，硬步，